都一角头的，啊，都一角头的啦。啊，个鼻角头。哦，到鹿港啦啊。啊，无原来已经是做行行的啦。多种哦。那很羞怕吧？没有。欧亮，你可以吗？欧亮，你在干嘛？乱骑别人。哇！你要把我拖上网，你就完蛋！我跟你讲。阿爸。我就跟你说，陆河是怎样的人，超级好的人。你有礼貌，你有礼貌。礼貌礼。然后不敢讲话。有条毛巾好漂亮。你在这个头发。我一定要拉人家下水。对啊，你记得喝那么少。哪配嘛？没有那么少。我不会。全台湾最新流行的裤子就这样。你就裙子。哦，裙子那个口袋都要跑出来。它那特色你知道吗？要人家拉的那特色，但是口。标出来。你不要这样害。是真的有用。有啊，他就穿戴好几次啊，我都看到，我很想把他拉。